对，民进党台湾政党国语文，民进党台湾政党国语文啊，咧讲啊，讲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，但伊本土甲台澎金马，若要改变即个现状，爱经过人民迄个公投通过，你才能改变即个现状，啊，无袂当改。重点是台湾的前途由台湾全体人民来决定，毋是由别人决定。伊讲这话的，当然，甲赖清德有关。赖清德一直接当主席，但是伊登记来，伊拢讲伊是不实的台独工作者。但不实的台独工作者问题，民进党以前是抗中保台的抵抗中共来保台，能拍这个牌。因为民进党是愚公，拍这个牌去救民进党。因为民进党是愚公一败，最后面选举，规个政党崩盘。所以呢，在倒咧选的所在，选甲倒咧。所以民进党真诶，立言来真感觉啊害啊，愚公，这总统大选，民进党会失去这政权，啊，中国国民党会班师回朝。所以今日中国国民党伊嘛咧在准备，吼、大家咧争这总统候选人，争这总统候选人，争到要落头，各种手段拢提出来用。啊，这种情形诶，伊个民进党本来人讲二零一八的九合一选举，规个政党刷过了，做大苹果讲二零一八，民进党无机会啊。所以有人讲，讲自从这全面直选总统以后。每一级的总统拢连任，拢做两任，啊，可能蔡英文会破纪录，伊敢做一任，伊无机会连任，大家拢安尼评估。但是伊讲，蔡英文不但连任，选票搁在破纪录，810,000票，还搁选总统唔忙啊，唔捌人选到这悬了，连这选票，蔡英文算第一个。铁证人，大家才讲哦，这个香港反送中，啊，台湾迄个民进党借着这机会，拍这抗中保台这一牌，因为大家咧感觉讲，迄个今日的香港就明日的台湾，台湾也面对这问题，是拍这对抗中共来保护台湾这一牌拍的。好在民进党本来崩盘，煞给挖起来。但是这个去年的九合一选举，民进党一个大败，败得非常严重。啊，这个在民进党这边有人检讨，搁是安应该赢，败得这么严重，伊才讲哦，这抗中保台啊，伊讲。是介济人讲对抗中共，大家看咧这边的问题，是不是大家惊着？啊，所以无支持民进党。这民进党有人安尼讨论，就求和改变，讲和中保台。我看了磨损，和中保台这个摆在中国国民党一登记来拍这一摆。中国国民党合中啊，要甲中国和平，爱来保护台湾。这块人中国国民党会败呢，所以选举是做日人做老爸，放弃家己抗中保台这块。所以目前这样，变成个民进党这边呢，这政治数据非常乱，非常这帮台湾人咧质疑讲，哎。啊！你接当初这个赖清德，
你长期来讲，你无识个台独工作者，啊，你这样要打啥物牌？无识个工作者，有改变无？就是这边这件代志，包括伊这个朱立伦，伊嘛起咧质疑，质疑讲你即马，你个你民进党，总是这个台独，你这个牌脱袂离。你虽然你讲要合中保台，啊，但是你问题，你台独牌你要安处理？所以朱立伦嘛是提出来质疑。但是呢，那有人去问这个赖清德，讲你敢讲你是不识的台独的工作者，到底怎么一回事？你这样立场是安怎？赖清德回答：讲民进党虽然在1991年有提出台独党纲，但是1999年提出一个新的版本，就是台湾前途国际文。所以人民这种阿卡伊这无些台独工作者，伊这遵守是1999年台湾建立国际文，这是今年台湾是独立的国家，领导个台澎金马。所以台湾已经是独立的国家，无可能再宣布独立，无是宣布独立的必要。所以你这是偌像这种目前来讲啊。伊强调就讲，即摆即伫台湾即国名或者中华民国，甲中华人民共和国两边无关系。所以台湾前途，敢若台湾2300万人会当去决定，别人袂使决定。所以伊嘛个坚持讲，伊遵守蔡英文所提出四个坚持，坚持讲。台湾是民主的宪政体制，坚持中华民国主权甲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主权无关系，所以坚持这個主权袂使去用侵犯，坚持中华民国的前途一定要遵守台湾人民的意志。这一点其实就是蔡英文的两岸路线所强调。所以这种情形，这赖清德，伊就讲伊点要行路线，甲繁荣台湾拢无发生任何矛盾。所以这种情形，迄个中国国民党当然提出质疑，讲你去不是台独，迄个台独，哪你甲对方一定是冲突。所以咧分析，或者咧罗清德伊做提出无实的态度，其实罗清德迄个伊提供这无实的态度，他没讲，唔是态度，是两个中国。所以咱以后会找两个，会找机来说明。所以说这个伊若讲你要遵守台湾前途国际文，那是两个中国，毋是台独。两个中国甲台独完全无共款。所以下礼拜还是后礼拜，我会找些时间来解释这个代志。所以解释这个代志呢，我是讲讲迄个前奏。这前台独革命，以汪星爷台独革命主席黄兆东主席，有一天我甲伊开讲，我开开讲，讲诶，黄兆东主席伊年龄加啊加真济，所以我叫伊老先诶哈。因为说咱台湾讲先诶，就是咧日本话先生，日本诶先生诶意思。对老师、医生，这职业较特殊的那种称呼，叫先生。这样台湾的那称呼，这老师袂拢叫这个先生。啊，所以交通主席可能讲称呼老先生，讲我讲老先生，我甲问吼，
讲这个邦联的制度，都、就是共一个国家的名，啊，但是两边拢互相独立，这邦联制度。所以台湾跟这个中国这边呢，做这个邦联的制度，两个好名共一个国家的名，但是两边完全拢独立，国防、内政，还是外交，拢独立。做这个邦联的国家，你赞成无？赵东主席伊讲，我唔，反正中国我拢物件拢无爱，我从事台独运动，我要台湾的，中国我无爱。但伊副在讲一句，这是重点。讲但是人人母母这个邦联的物件，我未甲主动，我乐观其成，我未去做这个代志。啊，但是别人要做，我未反未去甲反对。所以伊咧讲这個，伊也未反对这邦联。其实邦联，都是两个中国的意思。台湾即中国，啊，大陆即中国，是台湾建筑国际文，其实是含在邦联性质。那假如两边拢有承认，就变邦联性质，即两个中国，绝对唔是台独。但这两个中国的问题呢，咱来讨论。即、这个、中国国民党，甲伊个中国共产党，因到底对两个中国有啥物意见？第一个无够加强讲话是中国共产党，中国国共产党未使去反对两个中国。其实台湾前途国际内容其实就是两个中国。这个在中华民国，因为中华民国半岛跟台澎金马，另外这个大陆也不是中华民国半岛，啊，迄只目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这是必然的中国嘛。但两个就做这个两个中国，第一个无够给人讲话，是中国共产党，唔忙未别记，原来的中华民国是1912年成立。成立的是，迄个第一代中国共产党是毛泽东人家，因拢是中华民，迄个中华民国国民。第一代共产党拢是中华民国的国民，迄是不要因叛乱，因叛乱可以做这中华人民共和国，独立于中华民国之外。是因分裂中国的，所以这个中国变成两个中国，是罪魁祸首什么人？是中国共产党，中华共共产党啊！所以这个经营，甲共台湾人直接，甲台湾人无关系啊，一点仔关系都无。所以第一个，那到你啊，你们讲这个两个中国是罪恶。罪魁祸首是中国共产党，第二个是中国国民党，所以中国国民党嘛无关系反对这两个中国，什么关系？你若坚持讲一个中国，无爱两个中国，你若坚持是蒋介石，才是蒋介石才一个中国，即个规工在念皇宫大陆解救同胞，什么关系？你因为在这个是叛乱组织，叛乱组织所以这个叛乱组织要给消灭，就开始讲这是一个中国。所以说这个情形，但咱这无人能够消灭，但明明在大陆有这个这个团体，这团体是国家是不是？你认定伊个国家，哪呢？中国国民党，伊啊，这个国家是占了中华民国的这个领土，要是不然那个要消灭中华民国，那伊还是国家，伊是敌国，是敌国。中国国民党，你甲敌国搞个难做诶，你是犯外犯罪呢。所以中国国民党，若要做一个中国，你先啊敌你家外犯罪先啊，所以。但你若讲你无承认伊一个国家，
伊来占中华民国的版图，搁在要消灭中华民国，安尼意思？叛乱组织，叛乱组织。你中国国民党去拥抱叛乱组织，你是犯了内乱罪。所以这阵中国国民党，你若要坚持讲一个中国，无承认两个中国，那安尼，你若毋是犯了外患罪，你就犯了叛乱罪。看你认为讲中国共产党这样做是毋是一个国家，这是重点。因为你这样呢，是拥抱迄个占中国共产党，所以这种情形。那告诉台湾这条国语文，那告诉成立，其实主要两个中国，两个中国，中国共产党嘴也夹起来，中国国民党嘛无关系讲，其实真正有关系讲是台独，所以今日民进党这不是台独，这么这职业差很大，是。上海在台独，因为台独迄阵，中华民国来到台湾人，来到台湾，台湾人甲中国人无平等，所以是殖民统治。中华民国政府是外来政权，唔是本土政权。因为台湾人甲中国人无平等，袂使讲本土政权，所以才产生这台独的这个观念。啊，台独观念是咩啦？要把外来政权赶走，这才是台独。所以台独是要把中华民国赶走，这是中国基本精神的。所以今天的台独有关系，讲我无认同两个中国，因为我要把这个中国给赶走，我承认本土的政权，这是台独基本思想。所以台湾前途国语文绝对不是台独。台独是因为中金鼎中华民国政府是外的政权，因为一直在这些殖民统治，台湾人甲中国人无平等，要甲因赶走，这才是台独。所以这台独本身就无认同中华民国啊。当然，即马讲无要推翻中华民国，但即马至少咧推动正面制宪，要建立一真正本土化政权。这是台独基本精神，所以有关于反对民进党的台湾前途国语文，敢若台独运动者，因为台独运动者本来就甲中华民国政府定位做一个外来政权，因为伊当初伫台湾推动殖民统治，台湾人甲中国人无平等，所以台独运动者有关于讲反对台湾前途国语文，所以呢。中国国民党甲中国共产党无权利人反对，什么原因？恁不是一个个在认同两个中国哦？啊，你个反两个中国，所以话全国因家人牛排伫咧食，啊，敢讲伊无食牛吧？这是严重矛盾。各位听众朋友，我是中山大学陈无雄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咱今日节目到这为止。后礼拜同款时间，欢迎各位过来收听，多谢各位。